丁特，你爸知道你不洗头吗？我爸其实不知道哎。丁特发，宏伟，其实我都有在看你直播，爸爸觉得很伤心。以前的你都不会干你老师，干别你演老了。乡，干你妈胡硕杰。我以前就会骂脏话，只是我爸都不知道而已。我还记得，我第一次知道我爸面前骂脏话是骂靠北，就是我在跟我朋友讲电话，讲讲说，我、哦、干老师真的靠北，我爸震惊了，我爸震惊了，因为我平常是回我都打完网咖才回家，回家就睡了，不然就是要么自己回在房间看看书。哎，真的，我没有胡乱，我以前很喜欢看书，我都看那种什么九把刀啊、藤井树那种小说。不然就看看什么《哈利波特》啦，会不会？哦，所以我很早，其实以前很少跟家人交流，所以我爸连我学会脏话都不知道啊。直到有一天，那个我房间讯号很差，所以我走到客厅去跟我同学讲电话，说：“干，那个老师真的很靠北。”我同时讲了“干”跟“靠北”，我爸震惊啊！就我爸是看着我，然后我爸在看他小，然后我就继续讲我的电话，然后讲完我挂掉之后，我爸还是这样，还是这边在看什么？宏伟啊，你是跟谁学的啊？啊，你知不知道靠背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不要随便说人家靠背，你说人家靠背，别人说你靠背，你知不知道靠背是什么意思？哦，其实我知道，可是我觉得不会别人说我靠背，我就真的在靠背嘛，对不对？反正从那天开始，我爸严格禁止我讲靠背，说我在家可以讲干啊什么。老师还是什么丢嘞了？我 fuck you，那随便风讲，不可是忍我不能讲气，靠不背。洗头，还有你爸一定跟你很不熟，是不是有心结？